1954年完工启用的嘉义市旧市公所，伫咧1998年嘉义市政府搬迁到即卖大楼了后，这个所在就一直放地远。2016年的时阵呢，因为地方分署团队争取，才甲伊登录做历史建筑。经过7年的规划甲招标了后，伫咧2月20动土征收，希望未来会当甲伊活化再利用。自1998年营地到咱的嘉义旧市公所内底，各位当看到一寡当初的模样。伫2016年登录做历史建筑了后，27天正式动工征收。今天我们要开工典礼，我心里是很兴奋、很开心，很兴奋、很开心，好像家里有喜事一样。2楼的部分呢，我们会来进行一些保留的部分，包含原来的旧市长室跟原来的旧议长室的部分，我们进行一些保留。2015年的时阵，这栋旧市公所要招标拆除，经过地方分署团体走总，才得到保留的机会。即马旧公所要来征收，当初参与的文书团体认为，这是公共财，市府伫全面参与的部分，其实做得无够。如果他们愿意，有需要了解，我们也愿意让让大家能够了解，那请他们来给我们指导。当然，我觉得市政府的做法是比较被动，而且比较消极啦。历史建筑或古迹在保存以后，但这不管是调查研究、规划设计到施工的各个阶段，它应该都要做这个民众参与的部分。我在看它的图面，其实有部分在修复的时候，它也会做进行拆除的动作。那这个拆除跟它的原本的样貌，或者说跟未来的想要改变的方式，是不是大家都能够理解？我觉得应该要尽量更透明。这个征收的经费1亿9千多万，市府分3年来编预算，按算明年8月底完工。未来1、2楼会用 OT 办理委外招商，3楼会规划做嘉义市创新设计中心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